说，因为就感觉像今去玩过，就觉得北越跟南越的很不一样。那在因为现在并不是单纯去工作或怎样，现在是很多是电商或什么想去打那边的市场。那这样的话是要把越南视为一个市场，还是说其实要把清楚的北越跟南越视为两个市场？因为他们的消费习惯或是一些会不会有些不一样？还是说建商应该还好吧？电商，就卖东西啊，看他们现在流行什么，最喜欢用哈什么，去那边是有机会的。我觉得你可以视为哦，这我只是一个完全不一样的台杠。没有，但你没有，我觉得你假设我是电商，你还是一样怎么讲？你还是视为一块越南市场，还是视为一个市场，没错。但就像你可以有南北销售，我举例你怎么样？这市场有区隔的时候，你可以自己察觉得到了。在那个观光区，还有新区啊，我也是无聊乱跑，又有注意到这个商办林立的地方都有。往电武比较下面，往南，往那个什么那个国会那个人民大殿堂那里跑，也有那个很新，就是很新的地方啊。你问我要怎么进行南北区隔的我？对啊，我一时间不知道怎么。而且他们现在是流行玩，年轻一代是流行玩脸书，用手机上网，还是有桌机这样子的？手机还是手机啊？手机，全都手机、啊。但他们也是有网咖啦。对啊，那网咖在干嘛？我没有进去过，我不知道，应该也是打游戏吧。嗯，手机一流行，怎么讲？其实这流行哦，好像有点离题了。像这个年代，如果像假设我们台湾是从什么录音机、电视机、液晶屏幕到移动平板电脑，我们感觉这样是循序渐进的。但对有些国家可能不一样，比如说假设我不是有意冒犯，假设非洲或是奈及利亚，他们可能从收音机直接跳到 iPhone。按理说他们现在流行的什么东西？但是因为他们就是现在就是最新的 iPhone 就直接就使用这个了。对啊，所以你刚刚问我说他们是用手机还是桌上电脑？他们用的就是现在全球化下比较往前面的东西啊，你不用管他们之前用过什么。对，对，就是说，我现在是我不知道你懂不懂这个意思。我大概懂。对，只是说我现在是没什么去，可是我有订一个 app 的他的粉丝团，就是 Foodie 里面 Lian 吧，就是他是越南的一个就是餐厅食物的。然后所以他在粉丝团上面就是会有时常 po 他的食物，就是餐厅的食物。那而且他会根据每个城市有 po 不同的、啊。对，那只是说相对的胡志明的，就是很都会化，他就会不同有新的餐厅形态出现，新的食物，国际型的食物进去。对啊，所以说就感觉上是这种食物的。餐饮业的那个流行性就有比较的差别。这不止在越南，像台湾的话，台北跟台南的流行食物有点不一样。对啊，所以差异就是有啦。那你问我，你要我指出正确的趋势，我不知道怎么说，因为你说西贡有比较多流行，就最主要是都会化的城市都会有这样子。那其实那就其他的中越或北越的，会不会也是？这样子赶流行的，当然会啊，也会。啊，越南他们自己人都觉得他们这国家正在冲刺中，也有这种气氛。那个前几个礼拜有听一个演讲，是因为就是难民潮跑出来的一个大姐，哦那酷啊、对对对，大姐讲，对，他那时候好像那时候共产党在清算。华人这些有钱的资本家是、啊，他就因此逃到台湾来。那他那时候叙述就是说，只要有办法的人都想要出国。那个时代的氛围好像是1950几年，距离现在大概30年的左右的时间。那这几年东南亚就是从菲律宾开始嘛，输出外劳到台湾，然后大家赶流行，印尼、越南也输很凶。现在是不是还在越南，尤其是北越比较落后的地方，是不是还有那种出国觉得自己不管去哪里的，去印度也好，
是出国就觉得自己不一样，或者说年轻人是不是很可能？因为他们好像生的小孩还是蛮多的，六个。那去两个去国外也没差，对，还会不会有这种趋势？还是很喜欢出国，不管去哪里，反正出外打拼就是一个，就是家里面一个荣耀。我的经验是，出外打拼原因是因为钱，对，如果你赚到够多的钱，那当然是个荣耀。但我要讲越南，他们家庭观念很重，所以你说长期离乡背景，他们肯定是不愿意的。所以出外打拼，这有点像。这很像台湾，你父母都喜欢哦。我儿子在美国念博士，对啊，很觉得很骄傲。但你儿子离家久了，你也是会想他，一天到晚就赖他，就是这模式很接近的、啊。我有个朋友，他也是我在大二认识的，他也是去法国念财经博硕士回来。他回到大二之后，他妈妈他也是一天到晚就被绑在家里啊。他也所以你说。这个家庭的骄傲感，出外打拼啊，就是这种可能有一点淘金梦，因为台湾就有20万左右的制造业绩，蛮吓人的。有的就是所谓的看钱，越南还是蛮喜欢来赚钱，他们就这边薪水高，他们愿意来赚。如果在那边他们被放无薪假，他们问我说有没有别的工厂可以再去做什么事？我在那个越南理发厅就遇到，他们就是要来，也不是说死赚钱，但是他们经济因素是有头等用的。就不会为了出国而出国，就是为了看能不能赚多一点。工作上的话还是要看钱，念书的话还是美国，欧美国家。法国、中国也是会有的。我有个同事，他是休离职之后，跑去中北京中央民族学院念中文，看各种规划。台湾人念书但是更多啊，像仙姑啊，或是也都愿意来台湾念书。就他们不一昧的崇洋媚外之类的，一昧是主要还是经济考量。他们一来，他们觉得越南人，他们输出人力都是中低阶人力，也不是什么去求学，就是去做工。没有，不见得。那我们在中间比例，因为台湾接触的是这些啊。像在法国，像我知道我那个法国朋友，他说法国越南人很多啊。也不过。不过居留的工作我不确定，留学是非常多的，工作应该也是会去找的。像我那个朋友还是想要回巴黎去找工作。为什么海外的越南人那么多？我觉得他们的社群应该比台湾的人还那个。不过他们很活跃啊，你注意看，就是越南菜、越式料理其实国际有名。我只讲我全球化是很厉害的，又有特色。我前面讲说越南人生活是很平常，但是就是说他们料理还，我的意思是说气氛上是很平常，你不用特别觉得这个越南人你要切换一个越南模式跟他相处是不用这样，但他们有些特殊的一些料理，或是酒应该差不多啦，反正他们的特色也展现出来，在国际上是很鲜明，他们社群也不会很小。越南的海外侨民。据说是华人的仅次于华人，对，世界上就流离失所的华人，华侨是第一最多，其次好像就是越南侨。越南人蛮国际化的，他们不喜欢共产党。这就说他看个案的啊，南北个案，有时候就他们个人经验不同。像有人万一他从小他爸爸就是革命先锋的话，他当然觉得共产党很好啊。他万一，比如他爸爸通常是，比如美军军营的一个连长，他可能会觉得共产党很烂，因为南越刚打下来的时候有进行好几波思想改造的运动，他逃不掉的就进去受教，逃不掉的就变海上难民，其实蛮衰的，你逃不逃得掉，都下场，总体来说感觉不是太好。我这样讲不知道对不对？